梁靖昆再战张文志和关键时刻打成10-10，接下来一幕成一辈子阴影。今天带大家看一场梁靖昆与张文志和的比赛，这场比赛双方在场上打得非常焦灼，一度打到10-10，梁靖昆在场上也是一度处于落后。那么这场比赛最终的结果如何呢？接下来我们